上一集提到，我们花了32个小时从美国旧金山来到了秘鲁的 Cusco， 并且分享了我们在 Cusco 的一天。但实际上，在探索 Cusco 古城之前，我们先花了几天时间游玩了马丘比丘和圣谷，因为那边海拔相对比较低，可以给进入高海拔地区的我们做一个缓冲。我们当晚入住的酒店是 Temple de Inca， 也是万豪旗下的一个度假酒店，在 Cusco 以北50公里左右的一个叫乌鲁班巴的小镇，离圣谷很近。因为是第一次来，我们保险起见预约了酒店的机场接驳车，大概是$60左右，但你也可以在 Viter 或者 Get Your Guide 上面找私人司机接送。我们回程的时候就选了这种方案，只需要$30不到。我们很喜欢这个酒店，所以决定用一点篇幅来介绍它。之所以住在这里呢，一个是为了体验一下这间享誉盛名的印加招待所，另一个也是因为这边离马丘比丘更近一些，坐火车只需要2个小时，而从 Cusco 出发则需要4个小时。酒店位于圣谷的中心地带，背靠着山，依着乌鲁班巴河而建。酒店的大堂有着非常优越的层高，以及带着印加特色的气派设计。每天固定时间段呢，都会有1到2只羊驼懒洋洋蹲在大堂入口，住客可以免费跟它互动拍照。这里补充一下，全世界90%的羊驼都来自秘鲁和智利的高原，所以 Cusco 这边随处都可以看到羊驼。今天的羊驼也太可爱了，嘴角还沾着刚刚吃完的树叶，忍不住跟它合影100张。酒店大堂提供免费的莫娜跟 Coca 茶，据说是有减轻高反的功效，所以我们每次回来都会喝1杯。随后饥肠辘辘的我们又去尝试了酒店的餐厅，因为连续吃了很多餐难以下咽的飞机餐，让我们十分想念新鲜的食物。这边的餐点还蛮不错的，我点了我最爱的秘鲁菜，永远不会出错的 ceviche。烤章鱼也还可以，不过土豆给太多了，我根本吃不完。松松点的牛脸颊肉是最好吃的一道，入口即化，满口留香，唯一的缺点就是肉给的太少。这顿饭的价位落在$80左右，算是在秘鲁吃的比较贵的一餐，不过味道就我们的口味来说，可以排到前3名。吃饱喝足了，接下去带大家看看房间。Hello， 可以参观一下吗？可以，欢迎欢迎。这个房间的设计是印加与现代的结合，很喜欢这个墙纸。是 king size 的床，然后加一个小小的客厅和吧台。这个咖啡机没见过感觉好高级。阳台门可以直接通到外面的草坪，哇塞，这个 view 有点厉害啊！吧台右边过来就是洗手间，双台盆的，这边有浴缸也有淋浴。右边的话，这个是马桶间。进门的右手边，这里是一个步入式的衣橱。在酒店这边每天还有不同的活动可以参加，比如学习编织啊、调酒啊，以及烹饪刚刚我吃的这个 ceviche。 今天入住酒店还送了这个小甜品，感觉是下午茶。于是我们端着盘子坐到了阳台上，吃吃点心，吹吹小风，看看风景，休息一下再出去晃晃吧。酒店过条马路就是这个乌鲁班巴小镇了，特别近。这边有很多条小巷子，房子看起来都比较有年代感了，不过地面真的是非常的干净。
穿过人迹罕至的小巷，到了镇子中心的广场，我们才发现真正热闹的地方原来在这里啊！有人在散步，有人在下棋，有小朋友在玩车车，还有踢球的，看起来都是当地的居民，非常惬意。我们发现秘鲁这边有特别多的狗，尤其像这种小镇上，狗狗都是放养的，看不到任何一条拴绳子的狗。我小的时候被黑背追过，所以我看到这种大狼狗还是有点发怵的，不敢走过去。这种小卖部也很有小时候的感觉，塞得满满当当的，不过很干净。我们买了个冰淇淋，6索尔，1.6美金，差不多11块人民币。在买爆米花。我们很喜欢这个小镇，比起 Cusco 来说，这边没有商业开发的痕迹，是很有生活气息的小镇，但同时又很静谧，不会觉得嘈杂。来来往往的都是当地居民，物价其实没有想象中的便宜，不过大家都过得很开心、很惬意的样子，这种轻松的氛围也让我们觉得很舒服。跟 Cusco 一样，这一次我们也没有找到垃圾桶，于是吃完的冰棍棒子就这样一路被拿回了旅馆。For two? For you? Yes. Gracias. 我们今天要去马丘比丘，司机早上6点不到就到酒店门口来接了。我们现在应该是要去车站。我们现在到欧燕台的车站了，差不多是40分钟，然后要搭这个蓝色的 Peru Rail 去马丘比丘山下的热水镇，然后再搭巴士上山。大家都穿得很厚哎，我感觉我好像穿少了。马丘比丘买票一直是一个被很多人诟病的痛点，我们做了很多功课，最热门的2号线在1个月前就已经在官网售罄了。我们是在 Get Your Guide 上面看到了这个全包的行程，包来回接送、火车票以及马丘比丘2号线的门票和导览，大概是不到300美金一个人，对我们来说也比较省心。行程里包含的是这种景观列车的车票，这个官网售价就要接近$100了，体验还是挺不错的，风景很美，有附赠免费的可可茶和1人1盒小点心。坐了大概2个小时，我们现在到马丘比丘啦。哇塞，这里外面都是山，这怎么环境这么好呀？对吧？车站门口有个小哥来接，现在我们要跟着他去坐巴士的地方上山。哇塞，这个就是热水镇，这个队超级长，我们现在就跟着我们的向导走。我们现在已经排了大概有20分钟了，估计可能还要个20分钟。再见。上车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在去马丘比丘的公交车上了，车程一共是大概30分钟，20分钟吧，20来分钟。刚刚我们排了大概有快1个小时吧，它有特别多不同的队。我们刚刚排的那个队是等车的，就是上车的，但是你上车前呢，你得先排一个队去买票。我们是因为导游先帮我们买了票嘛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排了上车的队，而且它会根据你马丘比丘的那个票的时间去排队，比如我们是9点的，我们刚刚那一整条队就都是9点，然后10点的队就在旁边，而且它根本动都不动。所以是自己过来的小伙伴一定要提前问清楚这条队在排什么，不然就会很崩溃。刚有几个小哥排在前面，然后来检票的时候发现他们根本就没有票。
到了景区门口还是人超级多，也要排队。不过我们的导游好像还没有到，所以我们先吃点东西，因为它里面是没吃没喝的这个景区。目前还没有吃到肉。哇，你这个肉好多啊！这是牛肉，下面里面都会有。我们现在还在等我们的英文向导。好像说还有半个小时。我们这次报的这个团，他每一个人分工都很明确。今天来酒店接我们的是一个人，然后刚刚帮助我们排队坐公交车的也是一个人，然后现在等一下要给我们讲解马丘比丘的又是另一个人。还有从那个火车站接到汽车，坐汽车的也是有一个人。而鸡肉是这样，不便宜，要$5吧，$5一个，感觉这边物价还挺高的。那环境还蛮好。看一下环境。我们就这样吃。前面就是山。对。虽然都被挡住了啦，然后下面很多人在排队进入马丘比丘。轮到我们排队了，终于等了向导大概快1个小时。我们现在已经进来了，他给我们发了一个这个 Circle 2的这个2号线路的这个牌，然后我们现在在等我们的队友，一共是9个人今天。这个就是刚才在巴士上看到的山，还要再往上走一小段。爬了一段小小的坡，马丘比丘就突然出现在眼前了。向导跟我们介绍说，其实16世纪西班牙殖民印加帝国的时候，并没有发现马丘比丘，一是因为它的地理位置比较难以抵达，并且因为印加帝国覆灭，这个地方被遗弃了，遗址一度被植被覆盖，难以发现，也因此马丘比丘被保存了下来。一直到19世纪，这个地方才被美国探险家在当地人的指引下重新发现。现在我们要往下走，进到遗址里面。向导会经常提出来帮我们拍照，这对我们来说是很好的。因为今天人很多，如果是我们自己可能会不好意思拍照，怕挡住别人。我们刚好碰上他们的国庆日，导游说今天大概有8000个人入园。它这个房子之间有这样一片一片的草地，作为举办活动的场所。下来以后其实就是这样一个一个的隔间，然后这些壁龛导游说一般是储物或者放一些宗教祭祀的用品。在上面看的时候会更加震撼，所以记得在下来之前多拍点照片哦，因为这个路线是不走回头路的，下来以后就没有办法再上去了。你看脖子这么长。我们回程的时候看到好多羊驼在旁边吃草，这跟昨天酒店的 alpaca 不是一个品种，这种叫拉玛，体型更加高大一些。他们完全不怕人哎，甚至还要我们让路。我们已经回到热水镇啦，刚刚排下山的巴士排了有快40分钟，现在不到3点，我们刚好还有一点时间可以吃个饭。我们点的这个是牛肉炒薯条，也是秘鲁名菜，松松很喜欢吃。这个是烤羊驼肉。我看网上很多人说马丘比丘就是个骗局，确实这边的景区管理差强人意，比如我们今天一半的时间都花在排队和交通上，还是在已经花高价买了1日全包的基础上。但作为世界7大奇迹之一，
作为印加文明最具代表性的遗迹，失落的城区加上背后华纳比丘的加持，我觉得马丘比丘依旧是一道独一无二的风景。如果你时间充裕，也可以走印加古道徒步进山，沿途会经过一些别的遗迹和自然风光，让旅行体验更加丰富。回来以后，我们又去镇上买了烤鸡。昨天逛的时候，其实有看到好几家烤鸡店，不过很多 Google Maps 上都找不到，于是我们就去了唯一一家 Maps 上有的。哇，是腿儿哎！哦，不错不错不错，这也太好吃了。真的。今天的影片就要结束了，感谢你看到这里。明天我们报了一个圣谷一日游，个人觉得是比马丘比丘更有趣的行程。那我们圣谷见喽！